大家好，今天呢是万圣节，但是你们看，今天又刮风又下雨的。我们现在要出门去讨糖啦。那我家门口呢已经摆好啦，等待会儿其他小朋友过来呢，自己拿就行啦。给大家先看一下，这是大门口啊，南瓜在这里，糖在盒子里，现在准备出发啦。看，他们已经在前面了。哎呀，风好大！又不怎么会。哎呀，我现在真是顶着风，顶着雨。孩子们对这个万圣节讨糖啊，真是期待了很久了。风今天实在是太大了，但是挡不住小朋友来讨糖的热情。看多不多？一群一群的。走过去，这个灯就亮了，感应的，太有意思了。哇，那么多 ghost 在花园里呢，随风飘荡。我们讨糖呢已经回来啦，太冷了，鼻子都冻红了。大家来猜一猜，我们战果如何？噔噔噔噔，看这么点，怎么可能啊？看，都在这边一整袋哦。我给大家看看啊，这个袋子有多大，就是这种超市的购物袋啊，一整袋。